神鸟。从前有个国王，他病得很厉害，找了很多医生都治不好他的病。其中有一个医生告诉国王的2个儿子说，再贵重的药也治不好国王的病。不过七凤山上有只神鸟，国王一听神鸟唱歌，病就会好的。大王子听了就说，捉一只鸟还不容易吗？我去。大王子走了许多路，来到七凤山脚，碰见了一个正在种地的白胡子老爷爷。他穿了一身破破烂烂的衣服。大王子很没礼貌地问，喂，老头儿，神鸟在哪儿？老爷爷看了大王子一眼，说，七峰山7座峰，神鸟就在第7峰。你是来捉神鸟的？这可不容易呀。神鸟半夜才会飞来，停在峰顶的一棵大树上。它先唱歌，后梳毛。要是它的羽毛掉在你的身上，你就要变成一块大石头。你这老头儿真啰嗦。大王子不等老爷爷说完，转身就上山去了。再说小王子，等了2个月，还是不见哥哥回来，他就带上干粮，也去捉神鸟了。走了许多天，来到七峰山脚，也碰见了那个老爷爷。他就很有礼貌地问，老爷爷，请问您知道神鸟在哪里吗？老爷爷看了看小王子，说，七峰山7座峰，神鸟就在第7峰。神鸟半夜才会飞来，停在峰顶的一棵大树上。它先唱歌，后梳毛。要是它的羽毛掉在你的身上，你就要变成一块大石头啊！小王子听到这里，哇的一声哭了起来。我哥哥一定是变成大石头了。孩子，你别着急。你要是能捉住神鸟，你哥哥就有救了。说完，老爷爷拿出一把小刀和一个石榴，递给小王子，对他说，孩子，带上这个。你爬上峰顶，找到那棵大树。可是你不能睡觉。你要是打瞌睡了，用小刀在胳膊上划个口子，把石榴的汁给挤进去，这样你就不会睡着了。小王子谢过了老爷爷，爬上第7峰的峰顶，找到了那棵大树。树下果真有一块大石头，这就是他哥哥大王子啊。小王子爬了1天的山，累极了。天刚刚黑下来，他就想睡觉了。他想起老爷爷的嘱咐，赶紧用小刀在左边胳膊上划了个小口子，把石榴汁挤了进去。哎呦，好疼啊！这一疼，就把瞌睡给赶跑了。
快到半夜的时候，他又想睡了，就连忙用小刀在右边的胳膊上也划了一个小口子，把16只又挤进去，挤了好多好多，可把他疼坏了。就在这时候，神鸟飞来了，它在树顶绕了好几圈，然后在树梢上停了下来，仰着头唱起歌来。神鸟唱歌的时候，它的羽毛一会儿变成蓝色，一会儿变成绿色，一会儿又变成黄色，一会儿又变成红色，好看极了。神鸟唱完歌，就梳理羽毛，一根羽毛飘啊飘啊，飘了下来。幸好小王子还醒着呢，他一闪就把身子闪开了。小王子等神鸟睡着了，就把它给捉住了。小王子请求神鸟：神鸟，神鸟，请你唱支歌，救救我哥哥吧。神鸟唱了一支歌，刚唱到一半，树下的大石头就动起来了。歌声一停，大王子就变回来了。于是他们带着神鸟回到王宫。神鸟给国王唱了一支歌，国王的病好了。